第25章，迄时天国通比10个在色女提灯出去迎接新郎，其中有5个是牛郎的，5个是聪明的。牛郎的提灯却无备办油，聪明的提灯阁有备油伫器躯内面。新郎延迟的时阵，因拢拄加济爱困。半暝有人话着讲，新郎来啦，恁出来迎接伊。遐个童女就拢起来收拾灯。牛郎的对聪明的讲，请分淡薄油互阮，因为阮的灯得要熄啦。聪明的因讲，行了无够你我的路用，不如你家己到卖油的迄位去买吧。因去买的时阵，新郎到啦，迄有备好的就甲伊入去坐倒，门就关啦。其余的童女缀后也来讲，主啊，主啊，甲阮开门。Virus database has been updated. 我实在甲恁讲，我毋捌恁，所以恁着警醒，因为迄日子、迄时阵，恁毋知。天国阁比一个人要去外国，就叫奴仆来，将伊的家业交互因，照逐人的财干，互因匀，一个互5000。一个互2000，一个互1000，就去外国。迄个领5000的，随时摕去做生理，另外趁5000；迄个领2000的，也照样另外趁2000。总是迄个领1000的，去掘地，将主人的银埋葬啦。过了真久。遐个奴仆的主人来啦，甲因算数。迄个领5000银的，搁带另外的5000来，讲主啊，你交互我5000银，请看，我搁趁5000。主人讲好，你这个搁良善、搁忠心的奴仆，你伫无做的事上有忠心。我要将真侪的事派你管理，通入来享受你主人的快乐。迄个领2000的也来讲，主啊，你交互我2000银，请看我搁趁2000。主人讲好，你这个搁良善、搁忠心的奴仆，你伫无做的事上有忠心。我要将真侪的事派你管理，通入来享受你主人的快乐。迄个领1000的也来讲，主啊，我知你是忍心的人，无正的所在要收割，无业的所在要自责，我就惊去将你1000银埋藏伫地呢。请看，你的原银伫遮。主人因讲，你这个搁歹搁贫惰的奴仆，你既然知我无正的所在要收割，无业的所在要自责，就着将我的银下伫换银钱的人，到我来的时阵，通连本带利收倒来。抢伊的1000，互迄个有10000的，因为凡那有的，也要加互伊，互伊有剩，无的，连伊所有的也要抢过来，将这个无路用的奴仆ฮ็伫外面黑暗的内，伫遐的确要哀哭切齿。当人子伫伊荣耀内。甲正天使降临的时阵，要坐伫伊荣耀的宝座顶，
万百姓拢要聚集伫伊面前，伊要将因分别出来，亲像雇羊人会分别绵羊、山羊一般，将绵羊安置伫正边，山羊伫倒边。对安尼，王要向迄个正边的讲：恁才会得到我的爸赐福的，通来承受迄个创世以来为恁所有备的国。因为我枵恁互我食，喙焦恁互我啉，我做出外人客，恁留我住，我赤身裸体，恁互我穿，我破病，恁看顾我，我伫监内，恁来看我。义人就应讲：主啊，阮什么时阵看见你枵互你食，喙焦互你啉？什么时阵看你做出外人客留你住，还是赤身裸体互你穿？搁什么时阵看见你病，还是伫监内来看你呢？王要应讲：我实在甲恁讲，这个事恁既然做伫我这兄弟中一个第一岁的身顶，就是做伫我的身顶。王搁要向迄个倒边的讲：恁这会受咒诅的人，离开我，进入迄个为魔鬼甲伊的使者所有备的营火内。因为我枵恁无互我食，喙焦恁无互我啉，我做出外人客，恁无留我住，我赤身裸体，恁无互我穿，我破病，我伫监呢，恁无来看顾我。因也要应讲：主啊，阮什么时阵看见你枵，还是喙焦，还是做出外人客，还是赤身裸体，还是破病，还是伫监呢，无伺候你呢？王要应讲：我实在甲恁讲，这个事恁既然无做伫我这兄弟中一个第一岁的身顶，就是无做伫我身顶。这个人要去永远刑罚的内面，遐个义人要去永生的内面。